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。那今天又再度来到永和的肖阿姨小吃店，因为阿姨今天有新品要发表，那今天就来试试看。然后这是这家店正面的样子，好，那阿姨讲说有很多很多的朋友都找不到这一家店。好，这次就给这个地址画面十秒钟，这样应该不会找不到了吧？好，记得哈，我的影片的箭头、标题的箭头按下去就会有这个店家的资料、地址、电话还有营业时间。啊，记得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讲哦。那要看一下地址了哦，永和区宝平路50巷8弄1号。好，那刚好肖阿姨现在在忙，肖阿姨早。哎，早安。哎。那今天就是有这个新品发表哦。今天有那个有机的红萝卜。哎，是。然后哈、哦，我包那个丑豆鲜肉包。丑豆鲜肉包。对，很特别。那个丑豆哈、哦，它是丑丑的，但是它很甜。哦，丑豆。对啊，我们买那个红萝卜是有机的。哎，是。所以吃起来跟搭配起来哈、哦，我不放糖。哎，是。它是它的盐味。哎，是。所以吃起来特别好吃。哎，是，我是肖阿姨。哎，是，为什么我今天要特别声明说我是肖阿姨？哎，是，因为我牙齿断了3根。哎，是，讲话会落光，声音会不一样。哎，是，所以很多人怀疑说，哎，是不是肖阿姨退休了？不是，我是肖阿姨。哎，是，好，来，哦、我们正在蒸包子。OK， 好，那肖阿姨，请您就是要小心了、啊、哈。OK。那这个是黑糖的吗？对，是黑糖的。黑糖，哎 ，OK。所以呢，就会相信说是真正是肖阿姨自己做的。哎，对 ，OK。好，那肖阿姨每天就是从凌晨然后开始做馒头包子，一直到早上开始贩售。对。哎，热腾腾。哎，热腾腾的，哇哦。哦，刚出炉。哎，这个刚出炉的。哎。啊，这个因为。今天做100多个，卖剩下这些，今天的新产品。哎，是，哦，所以其实也剩不多了。对。好 ，OK。你应该是有些是被预购走的了啊、哦。对对对，因为我泼上 FB， 还有我们群组，所以他们知道是很早就来买了。哎，是。所以要买的人快。哎，是。这个丑豆呢，很特别。哎。哦，真的很特别。对。哎，它很甜，然后这有酸菜鲜肉包，哎，是。啊，这个是那个红萝卜加鲜肉这样子，哎，是。这里也有芋泥，有红豆，哎，是。哎，还有芝麻口味。那一共5种了，哎，对，那价钱也是一样啊、哦，一样，加料不加价。哎，是，因为据我了解，我之前在菜市场有买过那个有机红萝卜，它比较贵，哎，对，比较贵，哎，因为一般的冷冻过的我就不做，那个不好吃，对，它会有个腥味，它没有甜味，哎，然后你买这个有机，它现拔的，它的那个。什么营养素也是比较高，然后吃起来会很甜。哎、对，它会有个甜，有点像水果的甜味。啊、对对对，它这种吃起来很天然。哎，是。不过丑豆好像是那种长的那种豆荚的那种豆子，对对对。然后它的表面是凹凸不平的。对对 对, 对。哦，那我有看过。它丑丑的，可是它特别甜，比一般的豆好吃。哎，是。我早上客人，因为我自己忙到现在也，我也还没吃。哎、是可是买的客人跟我说，哇，好好吃哦。哦哎，是。哎，主要我们那个肉是黑猪肉。哎，是。配它的豆豆，这样配起来味道就很特别。哎，是。好，那阿姨您真的要小心哦，这样听到蛮难过的。嘿，现在要保重。嘿。好，谢谢你。哎嘿嘿。好，谢谢。好。好，那刚好5种口味都有，不过我想我应该。吃不完这么多个，应该2、3个，然后啊 ，OK， 好，那现在就吃吃看啊。那阿姨说这个丑豆必吃，那现在就吃吃看。其实我小时候应该是有吃过了啊。
好，刚一个豆子掉出来了，嗯，我有吃过的味道，因为我妈也蛮喜欢煮菜的，所以这个丑豆我是有吃过的，嗯，好，这个就是有机的红萝卜的外皮啊，然后还看得到有红萝卜丝在里面，然后猪肉馅就是黑猪肉的肉馅呢，嗯。哦，这个丑豆很甘甜，嗯，好吃。嗯。哦，今天这个搭配不错，丑豆然后配上这个有机的红萝卜丝，然后跟这个猪肉很搭。哦，刚好是清爽的口感，然后配上这个猪肉。嗯，刚刚很绝妙的搭配，嗯，好吃，啊，很美味。好，哦，这个组合我蛮喜欢的，就是有蔬菜有肉，然后又有这个有机的红萝卜，味道很好，嗯。好，那有兴趣的朋友就可以来订购看看，真的蛮好吃的，像这个自己妈妈做的包子一样，哦，内馅扎实，然后饼皮很有弹性，啊，很好吃。然后再来是这个很特别的客家酸菜有机红萝卜包子。好，哎，这个酸菜是真的很好吃啊，因为是真正的客家酸菜，然后是有机的，就是天然做的那种。然后我很多粉丝也很喜欢吃酸菜，你就可以来购买看看啊。还没来啊？然后一咬下去，它整个香气就扑鼻而来了。嗯，其实我觉得，个人觉得啊，真正的客家酸菜是比肉还好吃。如果今天没有肉的话，酸菜然后这样子，这种咸度、这个香度，我就觉得可以配个两碗饭呢，真的很好吃。但是阿姨有讲过，这个酸菜做起来比较费工啊。所以现在比较少能够吃到真正天然的酸菜，好，这个真的很好吃，然后在阿姨这边就吃得到，嗯，哦，超好吃的，然后跟这个鲜肉，然后黑猪肉刚好搭配在一起，就是很解腻。好，那喜欢吃酸菜的朋友就不要错过这个系列的。包子哦，客家酸菜包子，客家酸菜鲜肉包哦，真的非常美味，而且内馅也很扎实啊，哦，这真的很好吃哦。那我刚刚讲这些都是满分的哦，这阿姨这边吃没有不是满分的，好，哦，很好吃哦，肉馅扎实饱满，然后酸菜是真正的客家酸菜啊，很好吃。好，那再来就是馅料的变化，然后这个是芝麻的，那外皮还看得到这个有机的红萝卜，哦，很特别的包子。好，那这个芝麻的试试看，哦，真材实料看得到，然后饼皮，今天这么冷，哎，配个馄饨加蛋包，哎，谢谢，嗯，哦，很扎实的口感。然后这甜的包子也好吃，哦，大口满足，然后不死甜，然后有芝麻的香气哦，嗯，哦，甜的也不错。如果你是吃素的朋友，可以来问肖阿姨，然后她也有这个素的馒头包子可以卖给你。哦，芝麻我记得好像是可以让头发变黑吧，好，不错，好吃。好，我把镜头拉近啊，就是这个真正的芝麻啊，嗯，我记得外面有的会是那种糊状的，里面有很多油哦，那这个不会，这个里面就是整个的满满的都是芝麻啊，所以阿姨这边的包子都真材实料，嗯，好吃。好，刚刚阿姨今天有这个黄金招牌菜黄金猪脚，然后刚才有介绍说他这个油豆腐是有机的，所以是正常的油豆腐的两倍价钱，是60块一斤啊。那我来尝尝看。好，那这边要再讲一次啊，阿姨这边猪脚有分
那个竹软的跟没有竹软的、哦，因为有口感有两种，哎，好、哦，就是要比较软的口感的哈、哦，就要跟阿姨讲。今天我跟阿姨讲说，我想要比较软的口感的猪脚，那这个就是比较软的，也有比较硬的啊、哦，所以要先跟阿姨讲好，两种口味都有。嗯，好、哦，口味很好，好、哦，这个就是有机的油豆腐，现在要尝看啊。嗯，哦，它味道很清香，嗯，好吃，哇、哦，带这个豆子的香气哦，哇、哦，真的很好吃。哇、哦，这油豆腐好好吃哦，很绵密的口感啊，很清香。哦，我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油豆腐，有点像日式的那种豆腐的感觉啊、哦，好吃。啊，在这个是猪皮啊，肥滋滋，肥滋滋，然后充满了胶质。嗯嗯嗯。那刚好今天天气这么冷啊、哦。这个就比较不烂的，比较 Q 的。好、嗯哦，那这一份是口感比较不烂的那一种啊、哦欸。很明显可以看到它比较不会短又短又，然后搭配这个香菜很漂亮。那阿姨是因为用这个不能说的秘密的X X9去炖煮的，所以很清香啊。其实我之前影片有讲过了，哈哈，哦，很好吃。好，可以讲的部分是有机红萝卜了。好，价钱就问阿姨啊。那个都是赠送。哎，赠送哎。赠送。哦。好，这个红萝卜就是我跟之前到菜市场去买的那个红萝卜一样的味道，很清香啊。便宜的那种红萝卜，它会有一种腥味啊。嗯嗯嗯。嗯嗯，好吃。嗯嗯嗯。你要访问客人吃的感觉吗？嗯。好，可以看到这个肉的部分哦，肥滋肥滋的，然后这个瘦肉部分也很清香，好好吃。那有机的红萝卜就是很清香的，不一样。好，我们请这位阿姨，然后吃一口这个红萝卜，再说一下你的感想哎。它是有机的红萝卜，跟外面不一样的，特别甜，外面吃起来没有那么甜。哎，这个味道啦，口感都差很多。嗯 ，OK。好，当然价钱也是差很多。对，对啊。哎，所以我都是买有机的。好 ，OK。是是，不要放心呐、啊。嗯 ，OK。好，那这边客人跟阿姨都是好朋友，然后所以就是有新品的时候都会收到讯息，然后前来用餐。好、哦、好吃。哦，上次在这个老牌那边吃到很好吃的猪皮，哦。阿姨这边的也有，很美味。嗯嗯嗯。哦，肥滋滋，肥滋滋，又充满了胶质啊，好吃。但是这个冷天的好帮手，像今天天气这么冷，这样吃下去就全身都暖了起来了。嗯嗯嗯，啊，咸甜咸甜的这种传统风味，真的超好吃的。外国的朋友啊，你还受得了吗？看到了吗？来哦 ，Man Cake 哦，赶快坐飞机来吃哦。
哦，超好吃的，来，不要客气的张口啊啊！哦耶，好，好，那黄金猪脚跟猪皮都超好吃的哦。等一下影片封面用那个好了。然后当然这边有这个很传统的馄饨汤，然后那个蛋就刚好是半熟蛋了。嗯，好像你来吃的话，青菜也是这么多的喽。哇，像蛋，你要吃熟的跟不熟的都可以吩咐我。哦 ，OK， 好，那蛋熟的跟不熟的都有，像我是喜欢吃半熟蛋啊。好看那个蛋多漂亮啊！上次阿姨有教过怎么煮了、啊，往前翻就会看到了。嗯嗯嗯，哦，超好吃。好，今天在这边就吃超饱的，花了少少的钱就可以吃得很美味啊。然后面就还有这个香菜跟蒜苗，然后还有这个青菜啊，应该是大陆妹啊，很标准的客家馄饨汤，都很好吃哦。嗯，好，那今天新品的话就赶快来订购啊，因为很快就卖光了。再来就是其他类的那种黑糖类的。嗯嗯嗯，嗯，好吃，然后汤头又很清香。好，这边是加起来。好，今天就这样子一锅了哦，赶快买哦，不然就很快就没了哦。啊，我要不要等一下？我放回去啦。然后这是另外一锅好料啊。好，那最后的最后再拍一次这边的名片啊，麻烦看到片尾哦。地址在新北市永和区宝平路50巷8弄1号乐华夜市旁。好，那这边就有肖阿姨的简介，麻烦就地址再看一遍啊，然后我也会打在资讯栏。拜托，要会看资讯栏，不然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讲了。其实这个店的地址我都有把它打出来。好，那这么美味的东西，就希望各位能够来吃吃看啊、哦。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